就两个，第一个是清调里面的啊，清调里面的东西我前面好像讲过，所以首先的话，先到开发人员哦，所以开发人员这个应该还记得在哪边叫嘛啊，其他命令里面这边这个一定要打勾哈。二的话呢，切到 Visual Basic， 然后呢里面呢本来哈是没有模组，所以你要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，OK， 这边就有个模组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插入一个什么呢？哎，它有两段了，因为你可以先写什么年龄清除算了。我原来是这样的哈，你就写什么呢？年龄清除。那年龄清除应该还记得吧？插入程序，程序的名称叫做年龄清除，按确定，它会自动帮你产生 sub 跟 end sub。那我只是写了三行程式进来，哪三行呢？第一个是 for i 等于15到19，哎，这边意思就是从第15列到第19列，好，然后一个 next 做什么事呢？请你帮我把这个 H 栏，那你可以看到哦，这边在 H，我是放在 H 栏里面的资料，帮我把它清空。意思是说呢，帮我把这个范围里面的资料通通丢这个东西啊，这个就空字串，意思说里面就清空的意思。OK，应该没问题了哈，这个很蛮重要的。以后如果你要清空资料，这个最简单哈。再来的话呢，你就把这段程式哈，我是把它按 Ctrl 键拖拉过来，把名称改成年龄就好了。哦啊，因为其实很蛮快的，Ctrl 键按住拖拉，它就又一个出来了。所以有的时候其实复制就其实是 Ctrl C、Ctrl V 一样的道理哈。那我们需要做什么呢？特别注意哦，我刚刚是丢了一个空的给他，但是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？我希望丢一个公式在这个里面的话，一，请你把原来这个公式找到；二，请你把这边的公式怎么样复制一下？OK，好。但是请注意几个重点。第一个，两件事情哦。如果以后哈你要把一个公式放到 VBA 里面帮你执行的话，你要注意两件事：一，先检查一下里面有没有双引号，如果有双引号，请你把双引号变成两个双引号。好，OK，为什么要变两个？因为哦，如果你没有把它变两个，它分不清楚到底是公式里面的双引号，还是它 VBA 本来的双引号，它分不出来。所以哦，我的习惯是这样的哦，我就直接把这个复制贴之前，哎，里面有双引号，对不对？所以哦，我的习惯会教过一招，就是你可以怎么样？可以把它放到那个可以取代的，诶，看那个什么了，像 Word 也可以啦，哈，比如说我把它放 Word 或记事本也可以，只要取代功能的都可以贴上哦，因为你怕说，因为像我们以前这样慢慢改，这个改这个改，可是有个问题哦，常常会漏掉，真的有的时候眼睛一花哦，太多个就会漏掉，所以最快的方法，请你利用像 Word。或者是记事本比较快的话，这边有个取代功能，好，你可以在取代里面呢，把什么呢？一个双引号变成两个双引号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一就是做这样的动作，OK，好，啊，取代一次就好了，你不要再取代了，它变两个变成四个，太多了哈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就把这边怎么样复制起来，再贴到哪里呢？贴到刚刚我们 VBA 里面的。哎，特别重要，里面的哎，这边有没有记得把它取消一下，不然切不过来哈。放在年龄的这个双引号里面就可以了，贴上。好，这样的话就完成第一步了。那我把它执行看看，好，如果说我今天把它执行的话，哎，你会发现呢，它有被执行了。可是第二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这里面的话哈，哎，每一个都是抓取吴丹雅这个人，那问题来了，我要怎么样可以让他换下一个的时候哈，把那个什么呢，把15变成16，有没有发现这边会15，这边就变16了，所以呢，我今天要把这个15变成16的话哈，各位要注意第二件事情，就是如果这里面有15，有没有一个、两个、三个哈？你其实可以用它把15去改成 i，但是问题来了，你不能直接说哈，把这边改成 i 这样子不行哦，因为 i 是一个变数，
那目前里面是一个字串，所以你要把一个 i 放到那个字串里面的话，那跟刚刚我们在字串里面放公式道理差不多。好，你要怎么做？一，请你把15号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 ，and 两个再移到中间。哎，有没有跟刚刚那个放公式一模一样的道理？再把 i 放进去，最后多一件动作。 好，什么动作呢？因为 VBA 的 end 前后它比较龟毛，它需要空白，插在这里而已，其他都一样。好，那你做一个之后的话，其实你可以不需，因为刚刚我们双引号到双引号，这个也一样，这个一样，所以当然你再做一次也 OK 啦。不过像我的习惯是吧，干脆就直接怎么样，把双引号到双引号复制一下， 15， 怎么样？ 盖过去就好了，不过特别重要，你要特别小心哦。看起来很简单哦，可是发现好像同学这很容易做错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边的话哦，看到 15 哦，把它贴上。好，完成。完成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再把它执行看看。好，啊，执行的话呢，我就直接在这边执行，或者当然你可以创个按钮给它，你会发现哦。 它的结果就会跟这边一样，好，所以如果你要把公式放到 VBA 里面执行的话，只要注意两个地方了，哦，一如果有双引号变两个，二如果有列号，你就把它改成 i， 哦，所以其实我在这边有叙述啦，你们可以参考那个云端白板，双引号变两个，有没有？好，然后双引号改，然后列号呢变成这样子，啊，最后当然这个结果哦，可以参考。 已经写好的，好、哦、啊，最后还有一个问题啦，各位不知道有没有发现哦？这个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这边的公式程式太长了。那如果说你今天希望它换行啊，特别重要，你不能随便乱换行啊，想说哦，这里哦，我希望从这边把它砍掉，不行。如果你要换行的话，特别注意哦，有几个诀窍，什么诀窍呢？哈。 如果你要换行，记得找那个 end 前后哦。end 这边不是刚刚有加 end 哈 ？end 我的习惯是后面这个 end， 后面这个 end 的空白地方加一个底线，关键就是这个底线，加的位置一定是加在空白的后面，加一个底线。enter 之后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时候移开哈、哦，程式它才会知道上一行。 跟下一行是在同一行里面 ，OK， 特别要关键在这里，好、哦、啊，这个也是小技巧啦，不知道也 OK， 只是说哈、哦，程式太长了，感觉就不舒服，好、啊，如果你这些都注意到的话，以后写 VBA 程式其实也是一件很愉快的经验的哈，不过我想可能慢慢会有了，现在还没有哈、哦，可能写久了就会有了 ，OK， 请各位试一下哦，把那个 VBA 部分哦再把它加进去哈、哦、，OK 啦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、哦，试一下。